这就你说上市上柜的钢材，对，这个就是综合钢铁的钢材。为什么这钢材是有钱也买不到？不是每个建安他要用，他都会给的。它到底厉害在哪边？你可以看到，他有做很多的检测，比方说湾区的试验啊，圣纳的试验，上市上柜大品牌，品质控管一定会比较好。整个建安都是很安心的。我们每盖一层楼，我们都会送一批钢铁过来，建设公司也会把这批钢铁送去 SGS 检测，所以不是一大批，我们是每一个楼层的钢铁，我们都会拿去做检测。钢材对建安有什么差别？它就好像人的骨头，如果人的骨头不好，那你很容易受伤啊。这个也是一样，如果地震来的时候，这个钢筋有问题的话，那你很容易倒塌啊。看到有些建安上一次大地震的时候，它有些柱子会爆开，这是跟它的建材也是有关的。看很多那种建案啊，它这个外墙都是用红砖去盖的，比较越来越少了，因为台湾有地震，红砖是很重的，所以很多建安都不希望用到红砖。所以现在连隔间什么都是用 RC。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建安室内的一些隔间，我们都是用这个防潮石膏砖。这隔音怎么样？这个隔音很强，你看我们。这隔音也太好了吧？对，这个隔音很好，它是比较贵的一个建材，我们建设公司也蛮非工本的，那用到这种石膏砖。